大家好，我是阿陆社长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呢，是一个23年最火的银发经济。这个项目的名字叫老年人 AI 绘画。那么这一类型项目的流量呢，大多是取决于中老年人这一部分的人群，所以说它的流量非常大，而且它的转化是非常高的，可以说这是未来一个趋势的大风口。那么首先我们现在来讲呢，是这个项目的项目原理。简单来说，这个项目就是通过发布一系列富有动感的老年健身图片来吸引观众。然后这个图片呢，我们全程是由 AI 软件来进行生成的。那么这个项目的优势呢，就是社长刚才说的，能够吸引大量的中老年观众。那么这个玩法可能会成为银发经济一个重要的趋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样的类型的一个项目，目前在做的几乎是不超过两位数吧，应该是不超过两位数在做的。我们可以来看一下，这个是社长在小红书上面看到的一个关于银发经济、老年人健身的这么一个项目账号的一个截图。基本上来说呢，就是一张老太太的图片。那么可以看出来，这个图片首先很动感，对吧？第二，健身健康的这种状态在里面，所以说这是他做这个项目引流吸引人的一个地方。也就是说，这个项目的难点在于哪里呢？就是在于你这个图片。那么我们接下来给大家来讲一下，就是关于这个项目的一个工具的准备。那么这个工具呢，我们需要使用到的是 AI 绘画软件，这个 Midjourney。然后第二个的话是利用 AI 文件生成工具或者百度搜索为图片配上一段吸引人的文案和内容，这个的话就相当的简单了，对吧？比如说社长刚才说过的一个，比如说老年人为什么要健身？那么接下来的话展示出来的有非常多的文章是我们可以去选择的。我们一个视频一个文案内容的话，选取一段就够了。